穿衣镜，哥的帅有练过。小雨，很少买衣服的小雨，平日穿搭以能够秀出肌肉与刺青的摇滚风格为主。他喜欢利用品牌的赞助与旧有衣服做混搭，并以拥有众多收藏的棒球帽当配件。他笑住说，我通常帽檐压得很低，但仍然会被认出，我想应该是连帽子都掩盖不住我的帅气吧。不喜欢被认出，他秒答，如果去餐厅可以打折送菜的话 OK 了。